傅少，我平时饮食只吃白水煮的有机蔬菜，绝对符合傅家选少夫人的无菌标准。你身上的香水味熏到我了。爽老母，死死火碰牛大骨湯嘅只去養小三，你個仆街，我去你嫌命長啦，食屎啦你！傅少的西装，保安呢？把这个市井粗鄙之人抓起来！大呼小叫搞妹啊！西装多少钱？老娘赔就是了。衣服不用赔，跟我回傅家，做我的未婚妻。假扮未婚妻？靓仔，你脑子被大骨头砸坏了吧？不好意思，我档口还有30斤猪排骨等着下锅，没空陪你玩这种土味霸总游戏。1000万，老娘唔差钱。沿海1号面临跨坎大桥的3层绝版商铺，事成之后免费租给你开大排档10年。老板，谈钱伤感情，谈铺子那是正中红心。说吧，你是要温柔贤惠受气包套餐，还是火爆娇妻气死人套餐？我苏念星包您满意。你要越粗鲁越没有规矩越好，最好能把我家里那些刻板的木偶气得七窍生烟。得嘞，搞破坏我是专业的。走，先去换身战袍。换上。傅家规矩森严，家风低调克制，不准化浓妆，不准穿亮色。你们傅家是天天在办丧事吗？穿得这么晦气！别碰我！老板，你画一栋沿海商铺雇我来气人，结果还没进门就让我受气，这活我不接了。傅家的规矩，从来没有人打破过。巧了，我苏念星走哪儿，哪儿就是规矩。走，带本宫进去，给你们傅家开个光。听说燕石今天带了个街边卖肉的丫头回来，真是自甘堕落。什么味道？你手里拖着什么垃圾？一身的市井味儿，把我们傅家无菌室的空气都污染了。嫌弃，这叫人间烟火气。阿姨，你懂吗？这可是今天凌晨刚从南阳老铺空运来的特级冷吃肋排，人不吃肉不，那跟吃草的羊有啥区别？阿开，粗鄙，恶心！来人，把这个泼妇给我扔出去！谁敢动我一下试试？谁在傅家大呼小叫？想进傅家，先学规矩。傅家饮食清淡克制，把这盘水煮菜吃了，我就当刚才的事没发生过，否则现在就滚出傅家。天天吃这些没滋没味的玩意儿，难怪阿姨你印堂发黑，气血不足，看着像3天没睡觉。吃草能长寿的话，乌龟早成仙了。放肆！你敢诅咒大嫂！拦住他，他要干什么？吃！今天这碗肉你不吃完，就是给我苏念星面子。大嫂，你千万别吃，这么浓郁的东西，你吃了会吐的，这是毒药。天哪，大嫂被馋哭了，快报警抓她！闭嘴！太好吃了，丫头还有没有？再给我来一碗！大嫂，你疯了！这可是市井粗鄙之人吃的大蒜排骨，快吐出来！快叫医生来洗胃！同我死开！我吃顿饱饭还需要你来指手画脚？好，就算这汤没毒，但燕石这个满嘴粗话的排骨妹，绝不可能是你未婚妻。你有极度洁癖，怎么可能受得了她身上的味道？你们绝对是在演戏骗大嫂。傅家家规，未婚夫妻进门必须同房考察。既然你们说是真爱，那今晚你们俩就睡在同一个房间，我会亲自在门外盯着。要是敢分床睡，明天一早我就召开家族大会，把这野丫头扫地出门。
同房，就他这恨不得把自己泡在消毒水里的样子，今晚怕是要疯吧？第一，不准把你的胡椒味搭进我的领地；第二，每天洗3次澡；第三，绝不准碰我的床，你睡沙发。苏念星，你给我滚下来！你的衣服上全是厨房的排骨味儿。傅老板，做戏要做全套嘛。你堂姑那双贼眼可就在门外盯着咱们呢。睡沙发？明天全沿海都知道咱们是假货了。我的旺铺要是黄了，我跟你拼命哦！小了，我有严重的洁癖。你堂姑来查房了。你别动，他进来了。你想前功尽弃吗？哎呀，燕石房间的熏香好像用完了，我进去给他换一个。他洁癖那么重，肯定嫌死那个一身市井味的摊主了，两人指不定隔着10米远呢。我燕石得罪了。哎呀，燕石哥哥，你好犀利呀！不要那么急嘛，衣服都要被你扯坏了。你们在干什么？演，你们接着演，连衣服都没脱，绝对是假！大半夜㗎，喜歡看現場直播啊嬸，要不要我當着你嘅面再總他總個臭味？危机解除。傅老板，我这演技绝了吧？这算不算工伤啊？沿海那个商铺的免租期得给我加2年。苏念星，你以为强吻了我，还能全身而退吗？喂，你干嘛？你洁癖发作，杀人灭口啊？戏演得不错，但苏小姐，你好像惹火上身了。嘿，小心，快来！你昨晚说的那个推牌九和广东麻将的规则，我背了一晚上，今天必须叫我大杀四方！阿姨，这叫广东麻将买马，只要这最后下的马还没开，这局的输赢就不算数。人生就是这样，不到最后底牌揭晓，绝不认输。说得好，碰杠，我杠上开花，清一色，给钱给钱！哥，你今天航班落地怎么也不提前说一声？你快进门看看吧！大嫂被那个街边卖肉的野丫头带的不成体统，正在客厅聚众赌博呢。傅家的脸都被丢尽了。乌烟瘴气，成何体统！把这堆下三滥的垃圾给我砸了！你就是燕石找回来的那个市井泼妇，果然是难登道雅之堂的乡巴佬。来人，把他给我丢进海里喂鱼！父亲，她是我未过门的妻子，谁敢动她？大哥，你看，燕石都被这狐狸精迷了心智了。还有大嫂，堂堂富家主母，竟然玩这种市井粗鄙之人的游戏，传出去，我们沿海老钱八族的脸面往哪儿搁？丢人现眼的东西！从今天起，扣除你所有的零花钱，在佛堂禁足1个月反省，停掉你和傅燕石名下所有的卡。我倒要看看，没有傅家的钱，你们能不能活过今天？大嫂，你疯了！脸面？我为了你所谓的脸面，像个活死人一样在这座牢笼里憋了20年，连饭都不能吃饱。现在我想喘口气，你跟我谈体统？禁足？我苏念星护着的人，沿海商圈谁敢关？妈，走，带你去花钱去晦气。
可是你爸停了我的卡，怕什么？老娘养你！哎呦，大嫂怎么还敢出门啊？大哥把你们的卡都停了，这里随便一杯水都要5位数，你们付得起吗？就是跟个街头卖肉骨茶的排骨妹混在一起，怕是连打车的钱都要抠搜半天吧？要不要我施舍你们几百块？小星，算了，我们没卡，别在这里丢人了。回去。妈，今天我带你出来，就是要教你一个道理：女人的底气，从来不是抠门男人给的。桂姐，这套翡翠给我包起来，给我婆婆带着玩。包起来？你个土包子知道多少钱吗？3800万，把你卖去非洲挖煤都买不起一个边角料。桂姐，别理这疯子，快把他们赶出去！这是全国限量仅3张的新州财团最高权限的制作黑卡。您是南洋餐饮帝国苏家的大小姐？假的，大嫂，你别被骗了！他刚才自己都说了，这是干爹给的卡。苏大是那种暴发户，最喜欢包养这种年轻小姑娘。她根本不是什么千金，充其量就是个随时能被一脚踹开的玩物。支付成功，扣款人民币3800万元整。我妈不喜欢跟空气污染物待在同一个空间，把这2个聒噪的丑八怪给我扔出去。妈，小星，别怕，家里的卡停了，我还有。傅老板，来晚了。从今天起，你和你妈我包养了。3800万眼都不花，苏念心，你到底是谁？你想包养我，是用钱还是用命？3800万，眼都不眨。苏念心，你那个干爹到底给了你多少好处，让你甘愿当他的金丝雀？傅老板，你管得太宽了吧？那是我干爹疼我，我想怎么花就怎么花。既然你这么喜欢钱，那我给你双倍。这是我名下所有的私人股权，价值10个亿。拿着它，立刻去跟那个老男人断干净。以后，你的命只能是我傅彦直的。小心！副总，你流血了，快拿急救箱！这衣服，这脏水，你有没有伤到？说话，哪里疼？傅彦石，你的无菌室破了。为了你，我甘愿跌进这凡尘泥潭。走，带我去你的世界看看。现在，立刻！大少爷，天堂太闷，今天老娘亲自带你下凡。老板，这边来10斤最火爆的胡椒炒蟹，要最辣的那种。哟，靓女长得真辣啊！一个人啊？陪哥哥喝一杯。啊！疼！大哥松手！再拿你那双脏手碰他一下，我让你全家在沿海连一口饭都讨不到。滚！傅彦石，你看，沾了凡尘的烟火，你也不会死。这双手还能保护我。副总，出大事了！二少爷傅子昂拿着老太君的私章，联合董事会那帮老东西，正在召开紧急会议造反了。他们要全面接管傅氏集团。大哥，听说大伯停了你的卡，你负责的那个核心项目云岚高端连锁餐厅明天就要试营业了。可惜啊，
我昨天拜访了各大顶级食材供应商，他们现在1两顶级深海东星鲍，1只鲜活帝王蟹都不会发给你了。没有傅家的名号，你拿什么开业？我劝你立刻甩了那个卖大骨汤的排骨妹，给我磕头认错！逆子，还不赶紧低头？难道你要看着傅家的产业毁在你手里吗？我傅燕石就算从零开始，也绝不受人裹挟。滚！老调，把咱们家旗下那上百个拥有全球买断权的顶级冷链供应商全给我调动起来！明天早上8点前，我要10辆防弹级押运重卡，装满顶配海鲜和极品香料，把上海滩给我淹了！敢欺负我苏念星的男人，我让他全家扑呆！各位董事，你们看，餐厅连一根葱都进不到，拿什么开业？傅燕石，你输了，立刻交出继承人的位置。傅老板，你的聘礼我收了，这是我拉来的10车全球垄断极品食材嫁妆，够不够砸烂他们的脸？小星，既然都是一家人，这批顶级海鲜和香料就直接入傅氏的大仓吧，正好解了集团的燃眉之急。老头儿，脸皮够厚啊！这10车食材是我苏念石给傅燕石个人的聘礼，傅氏集团想要可以按市价3倍付钱，而且我要傅子昂当众跪下给云岚餐厅的后厨道个歉。苏念星，你做梦！你一个卖排骨汤的哪来这么多钱？这些车肯定是租来演戏的，大家别被他骗了。荆州财阀全球首席总邢台的私人货物，谁敢动？傅子昂，你不跪是吧？行，傅老板，通知下去，这批顶级食材全沿海只有你的云岚能用，其他的傅氏餐厅明天就等着断供停业吧。逆子，还不快跪下！荆州财阀，苏念星，你到底还有多少事瞒着我？傅老板，我不是早说了吗？我有干爹头，这10车食材不过是他的洒水了。苏念星，你以为我傅燕之沦落到需要我的女人去求别的男人来养我吗？那个干爹到底多大年纪？给你这张至尊黑卡，是想让你做什么？他50出头，脾气暴得很，最喜欢拿钱砸人。不管他砸了多少，我傅燕石出10倍，以后不准你再联系他。老头儿，听着，苏念星现在是我傅燕石的女人，你要多少违约金？开个价，我让你下半辈子养老无忧。拖鞋仔，你敢同我谈违约金？我是他亲爹，你完蛋了！老子现在就带人去把你个小白脸扔进锅里熬高汤。就是你这个小白脸，说要拿钱买断我闺女。伯父，之前在电话里是误会，我对小星是真心的。哼，想当我苏大赤的女婿，就看你有没有那个胆量和胃口。把这碗生蒜辣椒干嚼了，把这瓶烈酒吹了。你要是敢咽下去，我就承认你有种。老道，你疯了！他有厌世和严重的胃病。我苏念星的男人不需要靠毁身体来证明爱情，谁敢逼他吃，先过我这关。哈哈哈哈！好，护犊子，呛老子！燕石，有我闺女护着你，算你小子过关了。但这杯入伙酒，你总得喝。傅燕石，你是不是傻？不会喝酒还逞强！别碰我！除了我老婆，谁都不准碰我！老屌，快帮我把他弄进休息室！
苏念星，刚才为了我，连亲爹都敢怼，我是不是你的人了？傅验师，你先起来，你胃不好，我给你拿胃药。不吃药，从小到大，他们只让我吃那些没味道的营养餐，只教我怎么做一个完美的机器。只有你给我吃肉骨茶。胡椒是辣的，大蒜是冲的，但是感觉我还活着。小星，再辣我一次，好不好？验尸这小子，我越看越顺眼。下个月初8是个好日子，直接办婚礼。办婚礼，苏董，您可真是被人卖了，还帮人数钱啊！您看看这是什么？您的宝贝女儿根本不是什么真爱，她只是傅燕婷为了拿到家族继承权，用一间沿海商炮雇来的廉价戏种。老道，你听我解释，那是一开始。好一个傅验石，拿我苏大赤的女儿当争权夺利的工具。伯父，起初是契约，但我现在对小星是真心。真心？你这种算计到骨子里的资本家懂什么叫真心？小星，跟我走，这门婚事作废。没谁饭啊！骨头砍不碎是熬不出老汤的，用力砍！哼，星女，不准心疼，连这点苦都吃不了，还敢说拿命爱你？大哥，在街边砍猪肉的滋味怎么样？告诉你个好消息，趁你不在，我拿到了大伯私下签署的授权书，并且切断了傅家在海外的资金链。董事会已经通过决议。现在的傅氏集团，我说了算，你彻底破产了。哎呦，这不是赫赫有名的傅大少吗？傅总说了，只要你现在跪下，从我的胯下钻过去录个视频，他就大发慈悲，赏你10万块钱，遣散费。耶！敢在老娘的地盘欺负老娘的男人，我看你今天是想被剁成肉泥！老道，傅家出事了，他为了通过你的考验，连公司都没管，你还让人这么羞辱他，我不准！傻闺女，你以为我是故意折磨她？我是要看看她面对低谷和羞辱时还能不能保持风骨。傅验石，我问你，傅家现在被傅子昂的扑波仔鸠占鹊巢，你打算怎么翻盘？半年前我就查出他在做假账，他转移资金的海外空壳公司法人全是我提前设好的局，只要我收网，他立刻面临职务侵占的刑事起诉。但现在收网需要切断傅氏旗下关联物流的命脉来锁死盘口，我之前的权限被冻结，只差最后一把火。切断命脉，老子把新欧财阀全球冷链网的全套调兵令给你，只要你现在叫我一声爸，你去把上海滩给我掀了。各位董事，从今天起，傅氏集团改朝换代。不好了，傅总，我们在海外的关联冷链物流被全部切断，另外您转移资金的账户被警方锁定了。什么？你明明破产了。正式介绍一下，鄙人现在的身份是千亿级星优财阀上门女婿，带走。听说我那个不孝孙子为了一个满身大蒜排骨味的野丫头，要把傅家100年基业送给南洋暴发户，给我把大门砸了！我倒要看看谁敢进我傅家的门！
就是你这个浑身大蒜排骨味的野丫头，给我孙子灌了迷魂汤，让他连富家继承人的身份都不要了。老太太，纠正一下，不是他不要富家，是我苏念心看他可怜，勉为其难收了他当倒插门。狂妄！我富家百年清誉，岂容你这等粗鄙之徒玷污？想带走燕石可以，这是沿海老钱家族选当家主母的3道雅事。第一是品茗，若你能在1分钟中磨眼品出这3杯西洋红茶的年份，我就让你进门，否则立刻带着你的胡椒味儿滚出我的地盘！奶奶，不要欺人太甚。喝茶？老太太，今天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是真正的舌尖艺术。第一杯大吉金西兰红茶，只可惜发酵时温度差了2度，涩味重了，次品。你怎么会懂这些？老太太，你以为我们新州财团做餐饮是过家家？我3岁就被我老豆扔进香料堆和茶山里练嗅觉，你这引以为傲的雅士，在我们那儿只是排档小工的入门考试。巧言厉色，懂茶算什么？你能泡头量全场折服的茶吗？拿我的家伙来！粗俗，简直是街头杂耍！来人，把他的缸头给我砸了！妈，小星拉的茶很好喝，这叫手艺，不叫杂耍，我不许您砸。月梅，你反了天了！为了一个外人，你敢顶撞我？妈，我听了您20年的话，每天吃白水煮菜，每天听交响乐，结果呢？我得了抑郁症，成了活死人。是小星的1碗胡椒排骨汤，1桌沿海麻酱，让我重新活了过来。她不是外人，她是我认定的儿媳妇，谁敢动她，先从我身上踏过去。好，你们合伙气我！老太君！不行，老太君这是急性骨寒痉挛，必须马上打止痛针。打什么止痛针？寒气入骨，血脉不通。去，给我烧1桶滚烫的白胡椒老姜水来。刁民，你弄这什么下的排汤味道？我绝对不会认可你。省点力气吧，老太太，你这双腿因为常年穿旗袍装优雅，早就冻透了。哼。你们老钱家族就是死要面子，活受罪。喝了，出点汗，把你们豪门里的那些阴阳怪气全给我排出来。各位叔伯看看，高高在上的老太君竟然在泡这种下贱的街头排碳水，他已经老糊涂了，根本不配再执掌傅家。今天我就要代表旁支强行剥夺他的家主之位！瞎了你们的狗眼！奶奶这是在进行顶级的沿海活血推拿，谁敢再往前迈一步，我拿扫把把他插出去！她是我傅燕石明媒正娶的妻子，把这些叛徒全给我打出去！小星，你有一身硬骨头，奶奶今天多亏了你。这根玉簪你拿着，看着你护着燕石的样子，我就想起了当年燕石的亲哥哥傅延朗。当年就是因为我定下的那些死规矩和高压培养，活生生逼得延朗患上重度抑郁症，跳楼自杀了。燕石目睹了哥哥的死，从那以后，他就把自己关在无菌室里，变成了一个没有感情的机器。你们傅家的规矩治不好他，我来治。我带他回南方，用我们街头的烟火气把他拽回来。傅家那帮老畜生，好好一个精神小伙，给折磨成啥样了？大哥，这靓仔是不是傻了？要不要请个心理医生来看看？心理医生没用，他在大城市看了20年，越看越像个机器。看个锤子的医生！
咱们南方人没有一锅肉骨茶解决不了的抑郁。来人，在院子里给我把砂锅支起来，该吃吃，该喝喝。咱们街头的烟火气最能养人。傅延石，哥哥希望你能替他去看看这个鲜活的世界。你只要张开嘴，咽下去，你就知道活着有多好。燕石啊，既然醒了，就别闲着。咱们苏家不养吃白饭的，今天这堆蒜你不包完，不准吃饭。好。苏念星，你出来！哎呦喂，听说你带了个大城市的小白脸回来，这细皮嫩肉的还在剥蒜。小星，这种病秧子能保护你吗？趁早把他踹了，嫁给我！臭该死的，你闭嘴！他是我男人。怎么，躲在女人背后算什么男人？有种站起来！咱们按南方男人的规矩拼酒，谁先倒下，谁就自动滚蛋。拼酒是野蛮人的游戏，我喜欢从根源上摧毁敌人。3分钟内启动2级式杠杆，错不并郑家名下最大的3家洋务险公司。你装什么逼呢？你个混账东西，惹了哪路神仙？我们集团的股票被1000亿级资本最低跌停了，你再不滚回来磕头，老子打断你的腿！哼！大哥，我听说燕石在南方彻底疯了，居然坐在院子里徒手剥大蒜，他的精神状态根本不配再做继承人。燕石，你手里拿的什么垃圾？你竟然不戴手套拿这种路边摊的东西！爸，这是我老婆给我买的烤地瓜，很甜。看来我不在的这几天，傅家的空气又变得腐朽了。通知下去，把这栋宅子里所有的黑白灰家具全给我烧了，换成小星喜欢的暖色调。从今天起，傅家不再是无菌室。不守规矩的人，立刻滚！奶奶，我去了南方，吃了很多大蒜，剥了很多胡椒。我发现，沾上泥土，人是不会死的。燕石，我的好孙子，你终于活过来了！是奶奶对不起你，对不起你哥哥呀！奶奶，都过去了，是小星把我从地狱里拽出来的。哥哥在天之灵也会为我高兴的。小星，你有一身硬骨头，还有一颗最热烈的心。这把金库钥匙，奶奶今天正式交给你。傅家这100年的基业，以后你说了算。奶奶，您放心，以后我保证让傅家天天都热火朝天。胡闹！我才出国多久，傅家的规矩就全乱了，窗帘换成了这种不入流的颜色，成何体统？二爷爷，您怎么突然回国了？哼，我再不回来，傅家就要被你们变成市井菜市场了。我听说你要娶一个街头卖肉骨茶的排骨妹，别忘了，傅氏集团马上要进行全球化并购，欧洲2/3的现金流和海外董事会1半的席位全捏在我手里。我今天把话放在这里。傅氏海外董事会绝不承认这种没有底蕴的亲家。天，我要亲自去见见他的父母。如果他们真是粗鄙不堪的暴发户，这门婚事我立刻用1票否决权作废。完了完了，二叔公捏着海外的命脉，最看重门第和文化底蕴。他要是去见亲家公，亲家公那一身粗金链子和花短裤，非得把他气死不可呀！唉，英女别怕。不就是老钱装文化人吗？老子当年在南洋也是混过剧团的。明天老调就给你们表演一个什么叫伦敦西区老贵族，保准把那个二爷爷唬得一愣一愣的。完了，
一场史诗级的灾难即将降临。哼，穷乡僻壤出刁民，我倒要看看这对父母是一副什么粗鄙的尊容。哦，我亲爱的老伙计，这真是一个令人愉悦的早晨。看在上帝的份上，您就是燕石那远道而来的二叔公吧？您看起来简直像土拨鼠一样精神。完了，我老爹这莎士比亚串味了。既然苏先生如此有英伦风范，那我们今天就去富士的高尔夫私人俱乐部切磋一下真正的贵族运动，如何？没问题，走着。老子看了30年猪排馆，我就不划不拉这个小药丸。陆先生，这球杆是用来打球的，不是用来砸骨头的。看来有些东西，即便披上龙袍，也还是带着一股子洗不掉的泥土味。去餐厅吧，我看苏先生更适合坐在桌子边。苏先生，餐桌上的礼仪是装不出来的，这道白松露需要静心品味，而不是像吃路边大排档一样狼吞虎咽。老道，咱们家又不缺吃穿，凭什么在这受他们的鸟气？把这身勒人的破衣服脱了！放肆！傅燕石，你看看，这就是你选的岳家。我今天就以海外董事会主席的身份宣布，这门婚事我绝不同意。想进傅家的门，下辈子！去你的伦敦枪，去你的高尔夫！老子憋了一天，装孙子装够了。你不是捏着欧洲并购的现金流吗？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这是我们星优财阀全资并购欧洲3大顶级冷链航运品牌，直接切断你们海外经济退路的独家法律文件。嫌弃我闺女，要不是我女婿拿命护着她，就凭你们傅家那点快干结的底蕴，想让我苏大赤的女儿下嫁，你们连门槛都摸不到！给我跪下！抱歉，今天让你和岳父受委屈了。傅太太，准备好真正做我的妻子了吗？谁是你太太了？咱们一开始可是签了合同的假扮情侣。那份假的作废了，这是新拟定的余生相伴协议。亲家老哥，老子今天带了自家酿了30年的纯粮原浆，拿碗来，满上。我们傅家讲究食不言，寝不语。亲家公，给我来一海碗，这酒配小新给我做的爆炒胡椒脆骨绝配。月美，你成何体统？给我也倒一碗！我就不信我一个留洋博士喝不过你个南洋排单王。3分天注定，7分靠爬棚，爱拼才会赢。亲家，再走一个。我们为您包下了沿海最古老的哥特式教堂，全场采用10万朵空运的保加利亚白玫瑰，晚宴是米其林3星的法式冷餐。停！什么白玫瑰冷餐？我苏大赤嫁闺女，搞得像吃斋念佛一样，不行，必须是摆上1万桌街头肉骨茶流水席，全场给我铺满红玫瑰和红灯笼。亲家公，1万口砂锅同时烧，烧口会形成人工降雨的，这太不符合老钱家族的体面了，市政审批也绝对通不过啊！傅老板，你倒是说句话呀！爸，岳父，不用吵了，我已经决定了，白天在和平饭店顶层举办西式仪式，满足傅家的体面。我已经全资盘下了沿海盐塑山腰占地1000亩的非遗文化景观博览园，下个月初8，博览园全面封园。我要在私家园林里用10里红妆和1万桌肉骨茶流水席，迎娶我的王后。预算无风险，按我说的做。傅太太，这是我们耗时半年为您纯手工打造的纯洁之光，价值5000万，太美了！小星，快去试试。
白色不耐脏啊！晚上有1万桌大排档呢，随便溅上2滴深色胡椒肉汤，这5000万就直接报废了，洗都洗不掉。那你想怎么样？给我改，全改成正红色的重工丝绒，裙摆上给我用金线绣上大蒜瓣和金凤凰，老娘要红红火火的嫁进傅家。这个主意好，霸气！设计师按我儿媳妇说的改，加钱。起来，傅太太，你们这是在干什么？这可是100年冥币草皮啊！挖地窖，亲家公说大婚前必须埋下好酒接地气，等婚礼当晚挖出来喝。你懂个屁的豪门底蕴，赶紧走走走！亲家公，这边的土太硬，存不住酒香，去那棵100年罗汉松底下挖，那里的土肥，酒埋出来才够烈。傅老板，你这老套的霸总戏码是跟哪部偶像剧学的？太土了吧！嫌土？那我来点特别的。傅家是你的，沿海1号是你的，我也是你的。苏念星女士，感谢你带着满身胡椒味闯进我的冰窖，你愿意让我做一辈子你的专属剥蒜工吗？看你表现咯。一切美好的如同童话，直到明晚的婚前慈善晚宴，一场风暴正在暗中酝酿。听说今天这晚宴，傅家还要让苏念星上台表演才艺呢。他一个包大骨汤的，能表演什么？表演街边砍猪肉吗？苏小姐，到你了。如果不会高雅艺术，现在认输还来得及，免得丢了傅家的脸。老爹，这曲子听得我想睡觉，给他们来点提神醒脑的。星女，争气，让他们见识见识啥叫国粹。太绝了！妇女上阵，这才是真正的艺术，太震撼了！何月梅，你们傅家堕落了，竟然让这种街头卖骨牌汤的杂戏登上大雅之堂，你们简直是老千家族的耻辱！我儿媳妇和亲家表演的是街头，非遗国粹，你这种只知道崇洋媚外的假洋鬼子，才是我傅家的耻辱！保安，把这对母女给我轰出去！副总，出大事了！南郊中心大仓失火了！什么？安保是怎么回事？是林婉儿母女，他们怀恨在心，利用林家曾经作为咱们傅氏高规格食材供应商保留的内部通行证和人脸识别权限，钻了安保系统的空坑，混进了车队。完了，有锅没核心老汤，明天全沿海乃至全国的媒体都在看着我们，我们要开天窗了，这脸丢尽了。慌什么？只要我在，老汤就断不了。老爹，在沿海老乡群里发江湖急急令，就算今晚不睡觉，本小姐要带着兄弟们把这几十斤极品香料现磨出来，明早按时送上主桌。兄弟姐妹们，林家那对绿茶烧了咱们星洲肉骨茶的核心香料。带上你们家里的石臼，带上你们档口里的独头蒜和白胡椒，来南郊大广场集合，帮我倒料熬汤。靓女别哭，今晚咱们一边放男儿当自强，一边给你打下手配料。明早必须让大铜锅里装满咱们南方最正宗、最挺辣的味道。老婆，我来给你打下手。剥生蒜还是砸白胡椒？
亲家公，虽然我没干过粗活，但砸碎猪大骨我还是可以学一学的。我们傅家绝不认输。小星，妈来帮你洗菜。最后一把胡椒碎下锅，成啦！怎么回事？新娘子呢？完了！我闺女不会是恐婚，连夜买站票跑回南方排档了吧？难道是海外的富家亲戚又在暗中搞破坏绑架了他？副总，这是小星留下的字条。老公，外面那1万口砂锅的火候味还是不放心。作为星州财阀的当家人，我必须亲自去总控厨房盯着最后一道装盘，等我搞完这锅热汤，再出来吓你。堂堂千亿身价，今天就要办世纪大婚的女主角，居然在婚礼前10分钟穿着千万级别的重工婚纱，跑去后厨看火候了。走，去后厨，我去给我老婆颠勺。姑奶奶，新郎的接亲车队已经杀过来了，你快放下勺子补个妆吧。娶我傅彦石的老婆，怎么能让他一个人干活？这最后一锅老汤，为夫陪你一起起锅。起锅！现在，请新郎向新娘，也是向全沿海商界发表爱情宣言。今天不仅是我娶苏念星的日子，更是我傅彦池正式入赘南方苏家的日子。从今往后，傅氏集团的所有私人资产全部与星州财阀并表。我傅彦池生是小星的人，死是小星的鬼。傅彦石，你个大傻子，谁让你入赘啊？好小子，冲你这句话，老子今天把命豁出去陪你们傅家喝！来人，把我埋在老田草坪里的30年冤家挖出来，上酒！老太君，我苏大赤先干为敬。亲家公，这碗酒该我敬你。我们傅家自诩百年名门，却守着一堆死规矩，把子孙逼成了冷血怪物。是你养出了小星这么好的女儿，像一团火一样，把燕石这孩子的命给救了回来。从今往后，傅家没有规矩，小星的规矩就是傅家的规矩。小星，老婆你怎么了？是不是有人下毒？快叫医生！恭喜副总，恭喜苏董，少夫人这不是中毒，这脉象如珠走玉盘，流利圆滑，是极其强健的滑脉。少夫人怀孕了，看着稳健的脉象，应该已经有段时间了。2个月03天，是我们在云岚餐厅休息室的那一天。傅大傻子，你当着全场的面瞎算什么日子？搞妹啊！老子要当外公了！全场听着，今晚所有的红包，老子分3倍发！我要当爸爸了。老婆，谢谢你，谢谢你不仅救了我的命，还给了我一个完整的人生。哭什么呀，傅老板？你要是真想谢我，等会儿给我捞一块腊排骨吃，我都快馋死。不行，医生说了，孕妇前3个月忌口，从今天起，顶辣大蒜绝对禁止。你敢管本小姐？傅彦石，你是不是皮痒了？老婆，别的都依你，就这个不行。
小心我们的美女小排骨受不了。人生就像这锅滚烫的肉骨茶，难免会呛得你流泪，辣得你跳脚。但只要你敢去沸腾，拒绝内耗，就一定能熬出最热烈、最滚烫的余生。